老板，今天早上好冷呀。不是跟你说火车户都买下来了，我马上就把房子盖好了，我好开心呀。上去了，好干。坐一点。好。下期自己游啊。好。那您多吃一点，健康行了，我看。这等于在我们表上是时间窗点，还是说什么？跟他说。我拿这个老板干就行了。好的。喂，你们今天在打理吗？对呀、你们年底能种上新黄吗？我不知道。赶一赶。可以。好，谢谢阿姨，我走了。好。李佳木，哎，来给你找麻烦啊。你说呀。今天我可忙忙不过了，就中饭。买给我爸吗？没丢。这么多？嗯，可以，不用麻烦，没事。好，我等你啊，我把这个上完我就来。好，我走了。好，快点来啊。好。妈妈，老师说不能让我们小脸过去。好。好的，谢谢，不带工作。
小妞，哎，我看早餐你晒的萝卜，我想晒一点，你帮我行不行？好呀，吃饭了人多，我准备先晒，没问题。好了，我洗完了就好了。好，给你帮忙。小了没有用，你分着玩吧。这样呢？那个男的不就那个房间就不开，他睡着了。
钥匙。